史湘云和林黛玉一起睡觉，第一次黯然入睡，天亮时都还未起床。第二次两人却是彻夜未眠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大家好，这里是机智读书，今天带你来揭秘。史湘云到贾府之后，去林黛玉房中休息了。这次两个人睡得很香。贾宝玉第二天天刚亮过来找黛玉时，还发现二人都还没醒。看到湘云衣冠裸臂，但也没有丝毫起丝，反而担心她被风吹得肩窝疼，轻轻替她盖上。可以看出二人的睡眠质量是很好的。第二次的时候是发生在中秋节，林黛玉和史湘云在凹晶馆联诗，之后又被请去栊翠庵喝茶了。回来的时候已经很晚了，湘云担心会吵到李纨，没有去李纨屋里睡，于是两人同回潇湘馆里睡觉。这个时候天都快亮了，而且两个人也累了，但是湘云和黛玉两个人却都失眠了，这是为什么呢？第一是因为时间不一样，导致了睡眠质量不一样。史湘云第一次来贾府的时候是掌灯时分，之后在贾母处大家闲聊了一番，然后就各自去安歇了。休息的时间也是正常休息的时间，所以说可以正常入睡。第二次的时候，林黛玉和史湘云是在中秋月夜作诗，之后妙玉还出面请他们喝茶，天快亮才回到林黛玉的潇湘馆，卸妆宽衣，冠束已毕，才上床安歇。林黛玉心血不足，经常失眠，史湘云又有择席之症，加上错过了困头，自然两个人在枕上翻来覆去睡不着。共同原因就是因为时间太晚，错过了睡眠的最佳时机。很多时候错过了平时的睡眠时间，失眠的概率就会大大的提升。第二就是季节天气的影响。史湘云第一次进贾府的时候是五月天，这时的天气不冷不热，很适合休息。第二次是在深秋时节，天气已经转凉了，后半夜的时候被子会带点寒气，加上潇湘馆环境阴湿，比其他地方的温度都要低一点，所以说也有环境的原因不适合休息。第三就是场所不一样，第一次和林黛玉睡觉的时候是在熟悉的环境下，史湘云小时候就跟贾母一起生活过一段时间，而此时黛玉住的是以前史湘云住的地方，所以再次来到贾府选择和林黛玉一起睡觉。然而第二次的时候，黛玉住在潇湘馆，史湘云从来没有在潇湘馆住过，所以说入住潇湘馆后择席之病让她无所适从。第四就是心态原因，第一次的时候恰逢元春风飞，这给贾府带来了鲜花着锦、烈火烹油之势，贾府的生活也变好了，未来可期，心里高兴，自然睡得安稳。第二次同睡的时候，贾府已经是进的少、出的多了，呈现出了衰败的景象，未来的生活前途一片渺茫，尤其是在甄家被抄家之后，更是预示了贾府的命运，贾府的人也是忧心忡忡，自然无法安睡。黛玉患有严重的失眠，一年之中统共只有十夜是睡安稳的，其余的时间都是处于这种失眠的状态。长期失眠会让一个人心力交瘁，精神不佳，或者还会伴有严重的头痛病，这些对身体来说都是很重的打击。黛玉在初到贾府的时候只是身子比较虚弱，并没有什么大病，只是后来在与宝玉的感情当中彼此猜测琢磨对方的心意，还有宝钗的存在，都让黛玉多想，想到自己孤身一人在贾府的凄凉，没有父母为自己做主，这种精神琢磨一直伴随着黛玉。当失眠成为一种习惯的时候，黛玉的身子就垮了，在焦虑中病越来越重，在得知宝玉和宝钗奉旨成婚的消息之后，她的心就被彻底击垮了，仅存的一点信念也没有了，最终离去了。第二次同睡的时候，湘云也不像先前一样的娇憨无心了，她为黛玉的病感慨，小姐妹的情谊如同涓涓细流，先合后分成两股，后来又汇集在一处，经历了人事，看多了世态，体会了炎凉，彼此间更多了惺惺相惜。书中自有黄金屋，关注机智读书，下期节目更精彩。